Hello， 大家好，好好，今天来到了套房出租。哎，不是啦，今天来到了台中的太平，来挑战一下这里的牛排大胃王啊，应该是说是铁板面大胃王，因为这个挑战啊，其实我有看过他的那个图片，他就是很多很多的铁板面，加上一些牛排，然后一点中卷还是大卷，还是鱿鱼，反正就是一些肉，然后很多的铁板面的一个挑战。那他这个挑战呢，奖金有600块，如果你成功的话，他会免费，然后又给你奖金600块。但是他这个挑战呢，你失败的话也是要付600块。目前我不知道多少人成功，也多少人失败。马上废话不多说，赶快进去吃吧，走。目前挑战成功的，然后老板说那个这位小姐漂亮的正妹20分钟，对，那这个是小鹿，我有认识，其他两个没有遇过，好，希望可以成功。正常大小的，哇，差点上桌，哎，我发现我讲话之前都会哇一下，没有哇就讲不出来，哇哇哇哇，啊，差点上桌，吓到了吧？这个是摄影师的餐点。不是我的挑战餐，我们再等一下，我的餐点应该就会到了。好，那这看得出来肉应该是同一块。你点的是什么？沙朗。但我觉得这种平价的那种牛排店，其实大家应该都知道，就是牛排部位好像不是差很多。重点是它这个面，对我就真的觉得它，我今天是来吃一个放大版的早餐店的铁板面，我就觉得很酷。然后它上面的酱，它是说啊，它也是加了很多的酱，然后一起去炒的。对，然后我点的这个是有牛、有猪，然后有鸡的。它还有另外一个版本，就是你不吃牛的话，你可以选择另外一个版本，就是它所谓的 B 套餐，那一样也是600块。那我会稍微放量一下，那这个挑战就是限时30分钟，那希望我可以成功嘛。对，这还是定位，我跟他说我要来挑战。马上回来。好，开始。真的会辣哦，是黑胡椒的那种辣。因为我点的是综合的，推荐大家点蘑菇就好，不然真的很辣。不是烫的问题，是酱有点饿，吃多了。那有些人就会说，哎，为什么很辣？不喝东西，因为我怕失败，好吗？
议题也是重量，稳扎稳打。现在越下面越来越多 John， 大家有没有人英文名字也叫 John？ 我笑。更多的面啊，好，先吃牛。味道超重的，一吃就是牛。不过平价牛排好像大家应该也不太敢吃很深吧。试一下他们的鸡腿排，嗯，我上次吃那个九十盎司牛排，也是到后面有很多油嘛，大家就建议我可以这样立着，就只吃面这样。好像没什么用，酱还是粘在一起。哇，每次一口都还是很多酱，它是红茶。哇，时间应该是够了。嗯，然后还有肉，剩最后的这个。哎，我开头不是说他们这里有那个中卷吗？还是鱿鱼？我刚吃另外一个套餐，我这个套餐就没了。我原本是想还蛮想吃那个的。骨头，对，所以我吃完了。好，谢谢。好，就是看这个吃的，对，那个免费的，那个是那个奖金六百块。好，之后如果你还要再过来的话，在我们这边吃都半价这样。哦，好，对，谢谢。哇，这是他刚退回来的钱，我的报名费600块，大家应该看出来我还蛮饱的。然后这是奖金。他这里奖金也是600，有啊，有补贴到我的那个车资，开心。哇塞，挑战完了。那这挑战我其实觉得还蛮有难度的，就是我觉得它难的点是在东西啊，吃到后面会觉得比较腻，对，味道会比较没有来的那么好吃，也有可能是因为我本身就没有吃那么重口味吧，因为其实我个人啊，如果去早餐店也是不会点什么铁板面的，其实我根本就没有在吃早餐的。哎，对耶，我不是一天都吃一餐吗？哎，我真的是很久没吃铁板面了。我大概上次吃铁板面大概是4-5年前，对，所以其实啊，这次吃刚开始吃是觉得好吃的，但是吃到后面真的觉得说太咸太腻，大概难点就是在这吧。那其实分量真的也蛮多的。那今天影片大概就到这里，今天是我连续拍的第三天。对，影片应该前两支已经有上了，大家可以比对一下我的脸，连拍，哇，超胖，真吃有没有？真把它吃下去，吃到脸超肿。好啦，如果喜欢这种大胖小孩系列，记得订阅、订阅、订阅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